叫阿依多斯马旦，今年23岁，在天山天池国际滑雪场当了3年滑雪教练。滑雪，反正就是第一方面就是刺激吧，然后就是好玩，打心底的那种喜欢，已经就是我生活的一部分了。我跟在你后面，然后你就在我前面滑就可以了。说心里话的话，肯定会干到自己滑不动了、老了为止。